有粉丝给我留言，想看看小型犬。我们今天看看宠物交易市场有什么小型犬吧。一到宠物交易市场，就看到一只小法斗跟一只隐瞒八哥。据主人讲，他家的这个隐瞒八哥，这只隐瞒的八个小孩是全国都没有他这样的，头上的包实在是太大了。顶级的，哎，这个隐是八个，对，隐瞒的，原来吉林当中神马养你们家的。这个需要买小狗了，联系手牛八哥。这只隐瞒八哥就是刚才那只八哥的小孩，它呢就是北京犬跟普通八哥杂交出来的，鼻子上的肉越多就越值钱。像这只隐瞒八哥，它的价格也不会太便宜。这边是一只柯基带着自己的小孩，这只小柯基呢品相不怎么样，是没有头线，还是只单基。这旁边呢是一笼布偶猫加蓝猫，对猫呢不是太懂，有懂的朋友们可以在评论区讨论留言。这边是两只老版的苏联红，看着骨架应该只有2个多月大，看着头版一看就知道是老版的，新版的头版比较大，又叫虎头苏联红。看到这边有一只秋田，这只秋田品相不错，挺好看的，这样的价格也不会太便宜。大家对秋田的认知度应该都是看忠犬八公认识了吧？本来日本是把秋田作为斗犬来培育的，但是后来呢，由于它的体型太小，给它作为狩猎犬来培育了。在这看到一只羊，再仔细一看，其实是只狗。这只狗就是英国大名鼎鼎的贝林顿梗，是只狩猎犬。它呢就是负责代替猫的工作，专门来逮老鼠的。饲养贝林顿梗最大的优点就是不掉毛，但是呢缺点呢就是精力太旺盛了。据犬主讲，这个贝林顿梗每天都要出去定点遛它2到3个小时，这是这只贝林顿梗生的小孩。我觉得有点奇怪的是，它怎么生下的小孩是黑色呢？母犬不是白色吗？大家有懂的朋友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此为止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